不好意思，我想跟你们讲一下，你们那个五楼的那个球的运动，那个关节会叽叽呱呱的声音。球的运动就是转那个到那上面的那个钢锤，就是会有那个声音，当当当那个声音的那个。球的运动是指钟摆吗？不是，不是。那我先去五楼，然后你给他讲一下好不好？是这个。球的运动，我有那个以下就是这个。叫这个东西，不好意思，我看看。对，叫这个，叫这个。球的运动。叫这个。啊，对，这个是这边是那个龙头那个，是不是？对。很大声吗？那个抓在第一挂乖的，刚开转的时候。我请工作人员去看看。好，谢谢。非常快，刚开始已经有来两次，最近比较长了，就来两次。你转一颗球，然后让它掉进去那边。对。在轨道跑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就、哦、那个。好好，我请他们去尝尝看好了。因为两次刚开转的车厢，因为我这阵子比较常来养，说这两次都看到了这个状况。谢谢。因为怕他死后会什么？是他在轨道上转，不是的声音吗？不是，就是在转的时候，在转那个的时候，刚开始会叽叽呱呱。在转的时候，好，那我再跟他讲清楚哈。这不是在轨道跑的声音哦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